谭咏麟昨天在西环低调宴请亲友庆生，几乎逢宴会必会喝得烂醉才离场的曾志伟亦是话题之一。往年谭校长的庆生派对，他几乎都要被抬上车，今年果然也不例外。柔情蜜意怎么可缺少，是进是退也好，有若狂潮，是痛是爱也好，不需要。